大家好，我是芝麻开花。上期视频我给大家分享了西红柿的催芽和播种，这期咱们接着分享小苗的室内护理，重点讲一下如何避免和减少小苗的徒长。小苗要讲健康的成长，阳光、水肥和温度都要满足。冬天室内育苗对西红柿这种喜阳光的植物来说，面临的是光照不足。解决这个问题最好的办法是安装植物生长灯。如果像我一样家里实在没有，那就要把小苗放到家里阳光最充足的地方，最好放在窗台上，这样在没有光照的时候至少还有散光，剩下的就要靠其他各个方面来弥补了。如果你的育苗盆里播种了多棵苗，要及时的给它间苗，给小苗提供足够的生长空间。瘦弱的可以直接拔掉，如果想保留可以移栽。我多出来的小苗全都移到一个大盒子里，正好可以给大家看看移栽1个星期后住独立屋和集体宿舍的差别。很明显，独立花盆里的要健壮很多。西红柿的针叶长出以后，如果水分太充足，小苗就会疯长。好吃懒做的把营养供给枝叶，使得小苗长得太快，又细又高，这就是所谓的徒长。所以一定要少浇水，每次要一直等到你的花盆掂起来很轻，插到花盆底的木棍很干，小苗的叶尖有点打蔫的时候，你才给水。植物的本能让小苗在缺水的情况下把营养供给根部，以便长出发达的根来吸水。只有根系发育好了，你的小苗才健壮，所以控水非常关键。除了控水，要想控制小苗的生长，还要控制温度，尤其晚上的温度不要太高，白天22度左右，晚上12度左右，这样白天晚上有个温差，可以帮助小苗在低温下更好地运输积累养分，促进根的生长。小苗长出4片针叶后，我们可以考虑给一点肥，否则会营养不良，更加瘦弱。小苗的初期施肥要记住2个要点，一是肥料的氮磷钾各种元素要均衡，每一样都不能缺失。不确立肥力的情况下，尽量的不要用自制有机肥。2是一定要薄肥勤施，一般要比肥料使用说明上的浓度要低1半，保证幼苗不受肥害。如果小苗已经徒长，茎又细又长，容易倒伏，可以考虑在花盆的表面加一些土来支撑瘦弱的苗茎。只要你的花盆还有空间，就可以埋到你想要的高度来矮化植株，埋到土里的茎还可以长出根来，使小苗的根系更加发达。植株越大，西红柿对阳光的需求越大，对环境的要求也越高。播种6到8周后，当西红柿的根系发达，窜出容器的底部的时候，就该定植了。我这些樱桃西红柿是准备放在阳台上种植，所以我就给它们直接移植到大盆里。取一般的花盆土，记着加些蛋壳粉，搅拌均匀。关于如何制作蛋壳粉，我的前面的视频有做介绍，感兴趣的朋友请点击视频右上方的链接观看。换盆的时候也有技巧，大盆里加入1半的土，将小盆放在中间，加土加到小盆的高度，用手将盆周围的土压实，然后再将小花盆轻轻拿出来，小心的托盆，放入大盆中间刚刚流出来的位置，稍微按压，这样可以尽可能的少伤根。浇透水，移栽就这么轻松的完成了。如果你的苗已经徒长，茎又细又长，可以在换盆的这个环节挽救一下，将徒长苗的部分茎斜窝栽到土壤中，让茎在土里生根。这样栽种不但可以促进西红柿的根系发育，矮化植株，防止倒伏，而且还有利于将来的开花结果。当然，换盆后不要忘了把靠近盆土的叶子摘掉，以防腐烂引发病害。接下来就是本着多给光少给水的原则正常养护，等到最后一个霜冻日前1个周，我们就开始给它炼苗移栽。到时候我会继续更新，和大家分享每一步的细节。感兴趣的朋友请点赞订阅并打开小铃铛。谢谢您的收看，咱们下期再见。